嘉义溪口为着要保留地方的人西甲武术文化，邀请乡内外高级武馆，总共150位武馆成员举办溪口价阵文化节，希望让溪口的传统武馆文化继续在地方发展。代表武馆的师弟一团接一团轮流来向民众展示因的功夫。嘉义县溪口乡的价阵文化节，高级武馆用人赛技艺甲传统武术互相交流，嘛让民众感受当地的气氛。在我们2019年的时候，我们有举办这个在地武馆的这个大调查。那我们这个线上纪录片也已经在2019年发表。那但是这次我们就沿用这个主题，那把这个在地武馆跟这个元宵绕境做一个结合。大家做伙来人师，拢足欢喜的，会使传承咱以前古早人的智慧。溪口乡公所表示，2019年的在地武馆文化调查发现讲，溪口乡14个庄头当中，有23间武馆，但是拢拄着传承的问题，所以希望透过这个活动来延续这个文化。地方上，啊个有台湾传统文化的传承，啊个有会使买一个庄头，会使互大家邻居在一起。啊，最主要出来有咱在地有咱的文化，这袂咱甲咱溪口乡这文化流传袂无去，啊，搁甲救倒来，这是上好。在地武馆表示，进前因为疫情，下镇文化节已经停办3档。今年因为乡公所拍拼牵成，若有在地庄头的武馆，佮邀请乡外武馆做伙参与，所以希望透过这个机会，让民众认捌这个文化，也让西镇甲武术的文化会当继续传承。记者林慧婷，嘉义报道。